媳妇儿啊，今天实在是太热了，40多度。我昨天晚上在手机上看了几个美食，今天做给你们吃一下。要吃啊？要吃啊？手破了一个小口子，你看到吗？哭了一早上了都已经。哎呀，矫情的不行啊！走吧，我们去买食材。不要慌，我看一下要买什么食材。我昨天晚上收藏了一下。哦，好不好吃，妹妹？我收的那个样品。啥子啊？收的你的样品。你收到我的样品啊？谢谢妹妹哦。一个给妈妈。来，啊。今天又买了几个大鱼，像这几个鱼好大。哇，这会不会太大了？做凉拌鲫鱼就越大越好。你看前几天我们一直在忙着弄荔枝，一直没时间。今天有时间好好给你们做一餐大餐吃一下。平时忙工作，从孩子们放假回来到现在，第一没时间陪孩子。我就是今天好好陪龙千羽。啊，那你今天就好好的做一餐好吃的，好不好啊？想吃腊肉了，去整块腊肉出来。哎，过来。王宇轩昨天不是跟你说他想吃那个叫什么？海盐生鲜，海盐生鲜啊。生腌海鲜。关键是买不到了嘛，现在出去太晚了，要10点多了。吃腊排骨吗？弄一个嘛，弄一个小的，弄大的。弄那个大的。啊。没事，一人一根就吃了。你是多煮一点，知道吗？哇，这么多吗？多吃点吧。帮我把微信删一下。我帮你删呀。这么热的天，做腊肉吃着得住不？啥意思？腊肉是咸的嘛，这个天气本来就比较热，吃的估计口干的不得了，多准备点水在家里。看看。对了，这个鱼是怎么做的？凉拌的是吧？凉拌的，你忘了吗？我都有点忘了嘞。拿上次拿教程来嘛。拿教程来。好。对嘛子，快来，把冲锋垃圾给我拆了。全部拆了啊！就在这里拆嘛，这里有个垃圾桶。哎，就你面前那个垃圾桶。我没给龙千羽买有没有？没事，等会贴点肚子上给他吃吃就可以了。有没有芥末呀？那天放到芥末在里面好好吃啊。有啊。对，要放一点芥末在里面。好。那你在这里坐呗，我们去外面凉快了。今年40度，好热呀。是。就这里一个人吧，好不好？人家的播充他也在播。你这就需要防血药材，人体多谢世天下相信。我这些宝宝在进去，慢点整嘞，弄得那么干净这就行。对了，拿来铲了，丢了，拿来铲，丢了，那妈妈打你了哦，粑粑拿来我弄开。全是土，快点！你看，哎呀，奶奶手上都是粑粑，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快叫姐姐给洗手去，快点！要洗嘞，就这些不管。要饭嘛。你爸爸买的这个冲水又不干。可以了吗？这排骨？不给它展开呀，一整根的。这一整根也没多少，还能宰的。是吧？你有辣椒面吗？一根一根吃。你还会吃呢，辣椒面呢？有啊，只要你不嫌辣就可以。肯定不嫌辣。嘿嘿，好，你现在说这个话的时候要对自己负责啊。这个排骨就这样拿来吃啊？不敢吃了，长得太胖了。也不是很咸，也挺好吃的。全是瘦肉了还不敢吃。还可以。这个肚子先压下去。把肚子压下去，同时间这个肚子就张开了的。这鲫鱼会不会这么大？会不会有土腥味啊？王宇轩有没有吃过凉拌鲫鱼？凉拌鲫鱼。对呀，没吃过吧？龙叔刚学的一道菜。没吃过。没吃过吧？等一下你尝一下，看好不好吃。我只吃过老妈里的那个清蒸的。
清蒸鲫鱼吗？我这有清蒸鲈鱼。啊，清蒸鲈鱼，对，清蒸鲈鱼。尝尝够不够味吗？尝一下味吗？应该是够味吧。这怎么汁那么少啊？臭名字是？芥末啊，少来点吧，这有点多了吧？灵魂酱酱，让你们吃的爽。疯狂搅拌。今天下午看你有没有什么书桌给你买一个，因为他们那一个农民房间连个书桌都没有啊。农天你在干嘛？偷吃的，好不好吃？嗯，这个是凉皮。这就要咬一口，来，那你不吃嘛，姐姐给抢过来。哎呀，真的好香。哪一口嘛？这个嘎嘎香不？喂，来喽！今天的今天的重头戏就是它，大菜三条鱼4斤多，3条鲫鱼4、5斤。山村永碑，宋少雍，一去2、3里，不是3、3里，是一去2、3里。认真一点，坐好，重新听妈妈背啊。一去2、3里，2、3里。啊，对，烟春是5家，烟春是5家，重新来，烟春是5家，啊，亭台6、7座，8、9、10枝花。来，可以，我估计这么长时间的诗是不是都忘了？重新来，坐好，先坐好。我看妈妈煮了这么长时间，看诗还记不记得住？春晓还会不会背？哎，春晓，给我背一遍，快点。夜来风雨在，花落知多少。锄禾日当午呢？锄禾日当午，看雨睡觉。哎，别跑，不陪你，坐好，坐好这里。你这有读书的料吗？我们都要上幼儿园了。来，地上向天歌，白马浮绿水。红掌拨清波。都快忘了哦，你哦啊，不好好上学哦啊。还有什么来？还有什么来着？还有什么诗来着啊？我都忘了啊。还会背什么诗？快点坐好，快给妈妈听。还会背什么诗？来，给妈妈来一首那个一闪一闪亮晶晶，坐过来。觉得他会听你的吗？啊，肯定会听我的。来，老师给我坐在这里来，给妈妈唱一首一闪一闪亮晶晶的啊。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还有呢？第一，来，一点学习态度没有，必须把这首诗给我背会了。来，